我们这边有一个很重要的任务，需要你帮忙。好，我马上去。好，我们这边有一个很重要的任务，需要你帮忙。我们这边有一个很重要的任务，需要你帮忙。好，我马上去。我们这边有一个很重要的任务，需要你帮忙。好，我马上去。我们这边有一个很重要的任务，需要你帮忙。好，我马上去。刚才这条素材有没有问题？没问题。声音呢？有没有穿帮？没问题。灯光？导演，灯光没问题。OK， 好，给我保留。 我表现怎么样，安姐？你表现的实在太棒了，肖东。我确实有点不明白，为什么这么重视这件事情。之前的池婉君事件，你还记不记得？她在学校不妥当的拒绝了一个男生后，这个男生被狗仔利用，编造了很多关于她人品不好的谣言，给她造成了很多负面影响。你一个学生偶像，你的形象十分重要，而且我了解过这个叫做雅丽的女生，她的家境非常不错，对你的发展。 多少会有些帮助。相信我，肖东，严格按照公司给你铺好的路走，整个世界都会在你脚底下。难道你还不相信我吗？我当然相信你了，安妮姐。好了，最近给你安排的通告是不是有点多？我看你黑眼圈都出来了，去休息一下吧。记住，肖东，我们大家一切都是为了你。我知道。我保证，我和公司所有同仁的时间和精力都会放在你。 且只有你身上。徐耀东同学，你放心，我这次来找你不是做什么出格的事情的，我是想跟你说，你下场演唱会 VIP 的前两排座位我全都包了，所以我能做你第三粉丝后援会的会长吗？真的太谢谢你了，雅丽同学，但是粉丝这个是……哎，雅丽同学，其实没有必要这么破费，我们聊一下后援会的细节吧。 哎，这位同学，老师，你好像不是我们十班的吧？哦，我十一班的。十一班的不回一班，在十班干什么呢？没事，我这就回去了。老师，我来介绍一下我自己。我知道你是谁。你不知道我是谁吧？你也不知道我的产业是什么。 我了解你的产业，无非就是在这个信仰缺失的时代，打造廉价的偶像，赚取巨额的利益。我说的没错吧？你可以离开了。好，我现在就走。老师再见。肖东，加油。 不好意思，老师，我不应该把我的经纪人带到学校来。小董，作为你的老师，我有必要提醒你，你来这里是学习的，不是来唱歌的。我希望你能够认真对待你的学业，这样即使那些居心叵测的人榨光完你的价值将你抛弃之后，你至少能够依靠你所学到的知识，立足于社会。 好了，我知道了，谢谢老师。回上课吧。对了，我的新专辑马上就要发了，祝我开工大吉！开工大吉，唱片大卖！谢谢。 最近瓶颈期，我觉得我音乐应该换种风格，既要一鸣惊人，又要符合大众的审美。那可是我的擅长。哼，你确定你擅长的不是一鸣吓人吗？哈哈哈哈哈哈！好好笑啊！不是，好歹也是朋友对吧？我说可以就可以。好了好了，我也可以帮忙。千恩万谢都在酒里，啊不，可乐里。一直干杯，干杯。 我要吃，跟我们的西瓜联盟越来越壮大。谁西瓜了？我不想当一个什么水果西瓜，那是肖东同学粉丝的昵称，是不是？那我又不是他粉丝呀。<笑>我吃。好嘞。<笑>总之，辛苦二位，开吃。吃吃吃吃吃，别吃我的肉啊！给你，给你，这边这边。 说到这个一班的何律希，他真的有好多槽点。我跟我哥跟何律希是初中的同学，有一天我们两个去洗澡，你猜我们看到了什么？看到什么？看到了何律希在澡堂里面拿洗澡水泡泡面，你敢信？我的妈呀！我跟你们说。
就我们升旗的时候嘛，他不走最前面嘛，然后他那裤子裂开了，然后你猜他那裤什么颜色？是小花色的，还带草莓。一个大男人穿草莓小花，我想起来了，我们初中不是一个宿舍的嘛，然后我们就一起去洗澡，有一天我就洗澡的时候看他进了浴室，我说，哎，你怎么穿着鞋来洗澡啊？ 他说：“这样我就可以一边洗澡一边洗鞋。”说到这个鞋，我也想起来了，之前的同学把他的自己的鞋子换成一个女生的鞋，他穿了整整一个月，而且那双鞋子还是粉色的。真的发现不了。哎，今天怎么穿粉色的鞋啊？ 卫生检查，哎，对对对，我还想问一个，有一次我们在就在学校里吧，就在我回寝室，就看到他门口鞋放了一个，当时我以为是个鞋，但后来我看见是个袜子，就很粘很硬，就立在那，你敢信吗？就超臭，就是他的吗？他今天穿什么袜子？哎，云溪，你在用袜子的是吗？你自己洗袜子了吗？超臭。 大概就是这种感觉的曲子，让人感觉微风拂面，好放松的样子，应该是跟云有关，或者跟海有关。我写完了啊，刚才的词这么快？对呀，来来来，这这这，好。山的那边。 火箭炮，我箭炮，为你实在不算巧。火箭炮，火箭炮，一发送你回老家。啊，合适吧？合适个鬼啊！你这写的什么鬼东西啊？我听他的曲子，我只想到这些。你听不听他的曲子，想的也都是这些吧？但我觉得火箭炮还是挺帅气的。 不好意思，一不小心进入到火箭炮的世界了。火箭炮又是什么世界啊？真就你无语了。我们再想想有什么别的主题吧。肖东同学，火箭炮，肖东同学，仔细想想，火箭炮这个主题还蛮有趣的。对吧？我就跟你说了。哎，叶木心，我这还有一首歌，你帮我想想。这个好，交给我。嗯。 我有好多想法，好像是这个也挺好。哇，这么厉害！对呀、啊，然后我们可以写这个，听过听说过哆啦A梦吗？嗯，对呀、啊，然后我们可以加它进去。嗯，然后这个。火箭炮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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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二三。 火箭炮，火箭炮，火箭炮，我有件事要跟你说。嘿，先别打扰我的灵感。真的是很重要的事情，咱们俩出去说吧。说吧。在这儿。嗯。叶木希同学，你跟肖东同学是好朋友吧？
那你也希望他的事业越来越好，对吧？当然了。我想告诉你的是，你写的歌词好像有点不太合适。没有啊，我觉得挺合适的。你写的那些什么西瓜刀、火箭炮，你不觉得太低龄化了吗？听不懂。就是太幼稚了，跟他的画风完全不一样。幼稚，我跟你说，这是有趣，你知道吗？有趣的歌就要加上很有趣的歌词才能搭配在一起。有趣吗？我一点也不觉得有趣。你不要把你的审美强加在别人身上，也不要觉得所有人的审美都跟你一样，他会疯狂掉粉的，你知道吗？那你写歌词很好，我显得特别垃圾，对吧？不用解释了，反正你写吧，我刚好不想。你是哪游戏？我有急事。玉溪啊，怎么了，心南？你觉得我有魅力吗？在你们男生眼中，我是那种受欢迎的女生吗？你觉得我是个可爱的女生吗？心一大人，请你不要这样，你在我心里是偶像呀，你天天撩动我，这样子我会受不了的，你这样让我怎么办？你这样子我的小鹿会乱撞的，心一大人。城市的悲伤在这一刻化作了希望。哎，你觉得我这第二句跟第四句哪个比较好？你看，小英同学，小英同学，如果第二句跟第四句哪个比较好？我觉得后面这个吧，前面那个好像有点不太押韵。有道理。看一下前面的。那你写歌词很好，我写的特别垃圾，对吧？小东同学。我虽然很想帮你写词儿，但是我现在有一件事情要去做。什么？就是很重要的事情。我先走了。
在堆什么呀？分。谁的分？我们友情的分种。哎，别那么较真儿嘛。开玩笑，堆土堆呢。不过还是得为之前跟你说的话道歉。没事，小事嘛。那你不生气了？本来就没生气啊，这种小事。好，我们还是好朋友。其实你写的歌挺好听的。摸着自己的良心，不然会被雷劈死的。火箭炮，火箭炮，坦克统统被炸掉。火箭炮，火箭炮，送你上西天。你笑什么？挺难听的。带你来。跟你说，这个歌是要有 feel 的 ，feel， feel it， yeah， OK， 来教你。火箭炮，火箭炮，坦克统统被炸掉。火箭炮，火箭炮，送你上西天。火箭炮，火箭炮，送你上西天。山西同学，
你有没有听到什么声音？什么声音啊？听，用心去听。80分。80分，黄奕同学考了80分。没错，这是来自心灵的呼唤。哎，山西同学，你听过80分之歌吗？没有啊。我唱给你听。80分又来了，80分又来了，黄奕同学的80分，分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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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，这里面可以加一些说话会更好。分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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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分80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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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80分。现在开始上课。上课之前我先说一件事儿啊。上次考试我拿错了试卷，拿成了初一年级的试卷。不过大家考的都还不错，平均分都达到了95分，挺好啊。好，现在开始上课。